今天我们来聊一个非常有意思的历史人物——忽必烈。他是一位来自草原的皇帝，但他做的事情却永远地改变了中华大地的样貌。一说起蒙古帝国，大家脑子里第一个跳出来的肯定是成吉思汗，对吧？那个战无不胜的征服者。但是今天咱们故事的主角是他的孙子忽必烈。这个人啊，他做了一个非常不一样的选择。他想的不仅仅是征服，更是如何统治。他的故事其实就是关于怎么样把一个在马背上打下来的帝国变成一个真正稳固的王朝。要想真正搞明白忽必烈这个人，咱们得先回到他的起点，看看他到底是在一个什么样的世界里长大的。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忽必烈他一出生，整个世界就是个巨大的在马背上的帝国。他爷爷成吉思汗靠着战无不胜的骑兵，建立了一个崇尚不断扩张、不断征服的庞大世界。这就是忽必烈从小耳濡目染的环境。但是有意思的地方就来了，小忽必烈跟他那些堂兄弟们好像有点不太一样。当大家都在想着怎么去打仗、去开拓疆土的时候，他的目光却被那些被征服地区的文化、艺术，还有那些复杂的管理方式给吸引住了。可以说，这种天生的好奇心，为他后来要走的那条完全不同的路埋下了伏笔。那么，就是这份好奇心，到底是怎么一步步的把他从一个普通的蒙古王公推上了新帝国缔造者的宝座呢？我们顺着时间线来看他的崛起之路，可以说目标非常明确。1260年，他坐上了大汗的位子，然后没过几年就把都城定在了大都，也就是我们今天的北京。到了1271年，他做出了一个非常关键的决定，宣告成立元朝，用了一个汉式的国号。你看，他走的每一步都说明他的重心正在从草原转向中原。最后在1279年，他干成了他祖辈们一直没能完成的一件大事儿，彻底征服了南宋。大家可别小看这件事儿啊，征服南宋那绝对不是件容易的事啊。那片土地又富裕，人又多，防守还特别坚固。蒙古铁骑跟南宋来来回回打了40多年，所以说忽必烈的成功不光是军事上的胜利，更是他政治智慧的终极体现。好了，天下打下来了，但接下来呢，统治才是更大的挑战。而这也恰恰是忽必烈这一辈子最核心的一个矛盾和难题。忽必烈面对的是一个根本性的挑战，他身上有2个身份，而且这2个身份可以说是互相拉扯的。一方面呢，他是所有蒙古人的大汗，他得维护草原的传统，得遵守祖宗传下来的大扎萨法典。但另一方面呢，他又成了中原大地的皇帝，要统治一个有着几千年定居文明的庞大国度。你想想，这2种角色能不冲突吗？那他怎么办呢？他玩了一手非常高明的平衡术。你看，军事上蒙古人那套强大的核心力量绝对不能丢，但治理国家呢，还得靠汉人那套成熟的官僚体系。他还建立了一个多民族的政府，但同时又在法律上刻意保持蒙古人和汉人之间的距离。这里头他身边还有个特别重要的人，就是他的皇后察必。可以说，他常常扮演着一个文化粘合剂的角色，帮他在这2种文化之间进行调和。忽必烈的时代可不光是政治和军事上的事儿，他打造的是一个文化上空前开放、空前繁荣的国度。说到这个繁荣有一个人的话最有说服力，就是那个大名鼎鼎的马可·波罗。他来到元大都之后，简直被忽必烈宫殿的壮丽景象给惊呆了。也正是他的描述，才让当时的整个欧洲知道了，在遥远的东方有这么一个强大又富庶的帝国。当然了，这种繁华可不是凭空来的，这背后是忽必烈一套清晰的治国策略。首先，他把丝绸之路给打理得明明白白的，让东西方的贸易和交流达到了一个前所未有的高度。其次呢，他向全世界的人才敞开大门，不管你是哪儿的人，只要有本事就给你官儿做。还有最关键的一点，就是他的宗教宽容政策，让各种不同的信仰都能在他的帝国里和谐共存。你看这张图就知道了，当时的中国简直就像一个宗教的万花筒，佛教徒、穆斯林、基督徒
各种信仰的人们都在元朝的疆域里找到了自己的位置。说真的，这种开放和包容，在那个时代是非常了不起的，也给当时的文化繁荣打下了坚实的基础。但是咱们都知道，再辉煌的王朝也有落幕的时候。那么在这一切荣耀的背后，忽必烈的晚年和他留给后世的这份复杂的遗产又是什么样子的呢？说实话啊，忽必烈的晚年过得并不舒心。他心爱的妻子和选定的继承人一个接一个的离开了他，这给他的打击非常大。对外呢，2次派大军去征讨日本，结果都失败了，劳民伤财。国家内部经济也开始出问题，各种矛盾也慢慢多了起来。那么咱们今天回过头来看忽必烈该怎么评价他呢？一方面，他的功绩是巨大的，他结束了中国300多年的分裂，让南北重新统一。他打通了东西方交流的渠道，那个规模是前所未有的。他建立的元朝是一个非常独特的，融合了草原和中原文明的政权。但另一方面呢，他一去世，这个庞大的帝国很快就开始走下坡路了。这说明什么呢？也许这个独特的帝国太依赖他个人的超凡能力和威望了。所以我们到底该怎么定义他呢？一个穿着龙袍的蒙古大汉，还是一个继承了草原铁骑的中华皇帝？或许这些标签都不完全对，他两者都是，也正因为如此才独一无二。忽必烈的一生其实就像一个巨大的实验，他试图把2种完全不同的文明捏合在一起，这就给我们留下了一个非常深刻的问题：当一个庞大帝国的身份和命运几乎完全系于一人之身时，他的未来究竟会走向何方呢？这个问题呀，确实值得我们好好想一想。